打鼾是睡眠呼吸中止的症状之一。我们打鼾呢，大概是可以有2种，一种是一般良性的打鼾，那第二种就是真的有进入到睡眠呼吸中止的这个程度，那它差别在哪里呢？主要是良性的打鼾呢，通常是比较规律，它可能会持续的，就一阵一阵的，中间呢比较不会有突然停止或是不规律的这个情形发生。如果是睡眠呼吸中止的话呢，那它可能是比较不规律。那我们良性的打鼾呢，对健康的危害性是比较小的，基本上是没有关系。可是如果是有这个呼吸中止的情形呢，可能就会对身体的各个系统造成一定的危害。那这个其实是需要睡眠专科诊断，而且正确的治疗，那这个才会改善。